青年举起挥吼，缅怀恩泽创效共红，闻鸡起舞在鼓雄风，只想悦纳不惊恐，一风一俗历万世风，是伟大的福音尊崇，无与并进，乘凉乘动，知行合一，学以致用，近代雄业，复兴文化，同心同德，促进大同，同心同德，促进大同。